大家好，我是点哥，欢迎收听点哥生活有点灵。阿华，你最近有没有觉得这几天雨下个不停，身体特别容易觉得沉重、昏沉，好像怎么睡都睡不饱？点哥，你说到我心坎里了，真的耶！我还以为是自己太累，每天都想赖在床上，连去健身房的动力都少了一半。你这可不是单纯的累啊，这跟中医说的湿气有很大的关系哦。尤其台湾这种海岛型气候，湿气本来就重，下雨天湿度更高，湿气就更容易入侵我们的身体。我们的身体就像一个小宇宙，《黄帝内经》里讲究天人合一，外界环境的变化会直接影响到我们的身体。当湿气太重，它就会像一层厚厚的棉被，把我们的阳气给闷住，身体的气血循环就会变慢。这时候你会觉得身体沉重，像灌了铅一样，头脑也容易昏沉，好像脑袋里有浆糊一样。难怪我这几天上班都觉得特别没精神，开会的时候都快睡着了，而且身体感觉肿肿的，是不是也跟湿气有关？没错，湿气重的人身体容易水肿，尤其是在下半身。有些朋友还会出现大便黏腻、舌苔厚重等情况，这都是身体在告诉你湿气太多啦。那要怎么办呢？总不能一直让湿气困扰我们吧。这里点哥分享几个我自己平常会用的方法，帮助大家轻松排湿。首先从吃的方面开始，湿气重的时候，我们要避免吃太多生冷、油腻、甜类的食物，这些都会加重体内的湿气。像冰品、手摇饮、炸鸡这些尽量少碰，可以多吃一些健脾利湿的食物，像是红豆、薏仁、茯苓，这些都是很好的食材。前几天我下班回家就煮了一锅红豆薏仁汤当点心，暖暖的喝下去，身体感觉舒服很多哦。点哥，那运动是不是也有帮助？我总感觉流一流汗，身体会比较轻松。你说对了，运动排汗是很好的排湿方法。透过运动，身体会出汗，湿气就会随着汗液排出体外。不过下雨天不方便出门运动怎么办？在家里也可以做一些简单的动作，像是易筋经的练习就很适合。易筋经不仅能强健筋骨，还能帮助我们疏通经络，让身体的气血循环变快，让身体的湿气更容易排出。每天花个15到20分钟练习，你会发现身体的沉重感会慢慢减轻。除此之外，我最近很常用到一个技巧，就是迷走神经的活化练习。大家可能会想，湿气跟迷走神经有什么关系？当身体被湿气影响，出现各种不适的时候，我们的身心也会产生压力。迷走神经在调节我们身体的自律神经系统方面扮演着很重要的角色。当迷走神经活跃的时候，它能帮助我们进入放松的状态，缓解身心的压力，让身体的自愈能力提升，对于排除湿气也有间接的帮助。哇，迷走神经听起来好神奇哦，怎么练习呢？很简单，像是深呼吸、唱歌、冥想、瑜伽，这些都可以刺激迷走神经。我平常会做一个简单的练习，就是深吸一口气，然后缓慢的、尽量长的吐气。吐气的时候可以发出嗡的声音，或者轻轻的哼唱。这样做几次，你就会感觉到身体慢慢放松下来，头脑也比较清明。当我们身心放松了，身体的循环也会更好，湿气自然就不容易累积。还有一些生活上的小细节，大家也要注意。下雨天湿度高，家里可以开除湿机或冷气的除湿功能，保持室内爪干。洗完澡、洗完头一定要把身体和头发擦干，避免湿气滞留在体表。听点哥这样一说，感觉湿气好像没那么可怕了。只要掌握这些方法，就能轻松应对。是啊，健康就是从生活中的点滴累积而来的。今天我们聊了湿气对身体的影响，以及如何透过饮食、运动，甚至迷走神经的练习来帮助排湿。
希望大家都能在这湿湿黏黏的雨季里保持身体的清爽和活力。最后，点歌要提醒大家，任何的保健方式都是辅助，如果身体有任何持续性的不适，一定要寻求专业医师的协助哦。好了，今天点歌生活有点灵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。